Hello， 各位观众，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龟龟，我是布丁，布丁，我记得我长久以来搭档不是加九吗？哎呀，换一下人有什么关系？不能跟我吗？好，跟你，这不重要，我们现在站在台上。代表有活动要进行，有活动是什么活动？是什么活动？这么多东西，那你赶快跟大家说一下是什么？跟你们说，你们刚刚进场的时候，是不是有三张发票跟我们换一个号码牌？一个木做的号码牌、有吗？有吗？有哇！来，谢谢这位观众。拿出来！我们要兑奖啦！那请问兑奖有几个幸运人啊？有四个。四个，这么多？那请问这四位会得到什么奖品呢？会得到我们的精美小饼干。小饼干？那奖品在哪？那你赶快去拿，赶快去拿！各位观众不要慌张，他上来了，出来了，对吧？那我抽奖的时候你要，我去发奖品。哦，你要发奖品？怎么那么敏锐啊？你怎么知道我要干嘛？我聪明啊。那我来抽。好，那我先去吧。好，你先去，来。第一个号码牌要出来了，九十一号，现场91号观众吗？可以，赞，有爱吗？举高一点，有吗？好，第二个号码，没关系，刚那个不在。344，现场344吗？又没有，有点小尴尬，不过没关系。再来第三个，72号，这一定有了。72号有没有？我看到没有。耶！不要骗我！我太不好意思，我赶快解围。快，冲！注意，不要跌倒。来，第二位，金额是409号，现场观众有人在吗？好，没有，我继续。对不起，我目干，对不起。来，第三位金额81号，现场81号吗？我错了。那我们谢谢大家啦。谢谢大家。